怎么养护蝴蝶兰的小苗？这是应花友的要求做的这一期。回顾总结了一下，觉得还是有一些经验可以分享的。总的来说，照顾成苗和小苗就像是照顾大人和婴幼儿，基本的理念是一样的，具体的方法稍有不同，就像是都要吃饭，婴幼儿喝奶，成人就可以吃干饭了。这是去年兰展买的苗，首次出现在视频里是第66期，183期介绍过他们的养殖方法，当然后面还出现过很多次。这一年长了不少，现在的尺寸已经不能算是小苗了。这3棵小苗养殖还算是比较成功。现在再来看另外一棵，就是这棵鸡蝴蝶兰，已经买回来5个多月了，第一次出现是在301期。我打算给它换个盆，看看根，一边换我一边讲我的心得体会。5个月前是秋天，温度还算可以，但是接下来就进入了冬季，所以好长一段时间它几乎就没有什么动静。之后天气开始转暖的时候就看到了动静，长了新叶，但是有一些根，看到吗？有一些干了，还有叶子也黄掉了一个。所以我的第一个心得是，购买小苗的时候最好考虑一下家里的温度。如果是在适生范围之内，这小苗的过渡要容易得多，而在温度不合适的时候就要特别的小心。小苗因为很小，需要的湿度也是比较大的，像平苗在瓶里的时候，那个湿度几乎是100%。出瓶之后不可能一下就给它降得很低，可能逐渐的过渡，那最好也在60%到80%吧。所以如果您的小苗买的是平苗，那出瓶之后上面最好再倒扣一个杯子，让它的湿度如果能在80%-90%是最好的。我这个盆打开了，里面有烂根，这说明在前面冬季养护的时候，温度湿度的配比没有掌握得很好。温度升高以后还行，有新的根尖儿，中间那片叶子是后来新长的。您可能都听说过高温高湿烂根，有没有听说过低温高湿也烂根呢？对小苗来说，低温高湿也是造成烂根的一个很重要的原因。所以刚才建议是在温度合适的时间段内买苗，因为小苗对湿度的要求比成苗还高，但是如果温度不合适又很容易烂根。小苗使用什么植料更好？我觉得在所有的植料当中，考虑到植料的特性和小苗的需求，水苔是最好的。水苔柔软，不容易伤根，也很疏松，透气性不错，保湿性能尤其好，所以它可以持续的给出水汽。还有一个特点，水苔的传导性比较好。这个怎么理解呢？可以这么认为，内外水苔相对湿度差不大，而树皮混料可能会是表面的看起来非常的干，内部还很湿。而水苔，如果您拆过一些水苔质料的兰花的话，你就会发现其实它内外差的不算太大，这也算它的一个优点吧。我的这棵兰花我也给它套个水果套，但是那个太大了水果套，所以剪裁了一下，还是有点大，需要继续剪裁。虽然它在树皮混料里头也已经开始长了，但是我还是决定给它换成水苔，原因是接下来温度逐渐升高，就要到了它的高速生长期了，需要的水分会更多，那我还是给它换成水苔吧。希望接下来的这个生长季它能长得更大一些，那到下一个冬天的时候它才更容易度过。澳洲的夏天说干起来那是非常干的，保持一定的湿度对它来讲非常的重要。根系最好的水环境是有水汽
而不是有水分。水果网和水苔的组合可以提供这样的环境。水苔在使用之前最好提前泡湿，然后再挤干水分。也不是说挤到干透，只是挤到不滴水就好了。最好选择使用透明盆，可以透光，这样根自己制造的养分，有可能就自给自足，不需要叶再提供养分营养根。那叶制造的养分就只需要给叶和茎，甚至是未来的花儿。盆的内壁最好是光滑的，这样根儿就不容易附着在上面，也就比较容易在盆里头长长。您看我们买回来的那种小塑料盆，它们的根儿基本上都在里面盘旋着长。水苔往里塞的时候不需要塞得很紧，松松的放上能够固定住兰花就可以了。疏松的水苔一方面增加透气性，也增加透光性，同时呢还很容易做到见干见湿。兰花的根系虽然长期都需要比较湿润的空气，但是干湿交替还是会给它带来非常多的好处，这包括不容易滋生细菌，呼吸更加顺畅等等。对了，关于水苔还有一点，如果可以杀一下菌再用的话会更好，尤其是对小苗。杀菌的方式可以有很多种，微波炉热水烫一下，或者什么高锰酸钾泡一下等等，看您怎么方便就怎么来吧。小苗相对于成株来说更加的喜湿怕干，所以如果空气特别干燥，可以适当的给它喷水，叶面喷水或者周围喷水，这样还可以给它倒扣一个什么容器，扣在这个叶子上面，让它整个空气的湿度大一些。好，我这个基本上就算是换完盆了，非常的疏松透气。小苗是需要什么样的光照环境呢？不要给它太强的光。之前我们讲成株的时候还说，隔着什么适当的晒，小苗完全不要晒，因为小苗整个代谢能力都比较弱，过于晒的话，它的蒸腾能力可能过于强，会让它有点脱水。所以小苗最初就只是一般的室内光线就行，之后根据生长情况，如果它在长大，那自然是可以提高一下光亮度。小苗的浇水跟成株的浇水，道理是一样的，见干见湿，但是小苗因为更加的脆弱与敏感，所以这个干不要干得太久，略微干就可以浇。另外空气干的时候记得给喷水。如果再采取一些措施给制造一个高湿的空气环境就更好了。不过进行叶面喷水的时候一定注意叶芯儿，千万别让叶芯儿给烂了。小苗需要施肥吗？这要看多大的苗和到家多久。刚到家的小苗暂时不要施肥，特别小的小苗也暂时不要施肥。对，温度不合适的时候也不要施肥。所以如果温度合适，到家已经一段时间，比较适应家里的环境了，而且小苗已经看到有生长的迹象，那这个时候可以开始施肥。肥一定要特别的淡。给肥的原理当然还是薄肥勤施，只是小苗的这个薄肥要比成株的薄肥还要再薄，至少一半甚至1/4吧。这个要看具体情况，需要考虑植株的大小，就是小苗的大小，还有温度以及它现在的生长状况。小苗一旦开始给肥，也可以采用不间断法给肥，当然这是指温度合适的情况下。不过最好做一下调整，每次给肥之前都先冲洗后给肥可能会更好。冲洗主要是为了冲洗掉肥害。
我还是把它放在这个方形的玻璃瓶里，这样方便干燥天气倒扣上一个圆形的杯子，形状的不同让它还是透气的，而湿度比较大的时候又可以拿开，透明、透气还保湿。再来看看我自己繁殖的这个小苗，之前是水培，但是您看它那个根儿属于旱的旱，涝的涝，下面那节根儿还行，中间不知道为什么就干一截儿。所以今天我也想给它改造一下，但这个呢，因为那一节根儿已经粘在杯子上了，我不想拿下来，太脆弱了，怕伤它。目前这个杯子上是没有孔的，暂时我先不打孔，只在上面放上一点水苔，营造一个杯内的湿润的小环境。我准备先试试，如果行就这样，如果不行我再打孔不迟。我之所以要这样塞上一些水苔，我是觉得在水里的根那水是够的，在水面上头的根还是显得有些干。那现在这个无动水苔法就是让水苔来持续的释放水汽，根从上到下都在比较湿的空气当中，水苔很少，足够的疏松透气，也会干得很快。如果空气过于干燥，我也可以让杯子底下适当的保留一点水。如果需要施肥或者泡湿水苔，可以加满水。如果水里有肥，那就是在泡肥水。泡好之后也可以很方便的把它倒出来，因为我这个刚好还有那个花梗在那儿嘛，就这样倒就出来了。不过这个杯子也有一个问题，不透光，所以我先试试看吧。它现在根部的光只能是从水苔的缝隙里进去一点。再来看这个小苗，这也是用老花梗自己繁殖的小苗，它还长了一个花梗，不过被我剪掉了，太小了，没有能力开花。我之前也是发现了裸露在空气中的根过于干了，对它来说，所以还给它放了一些珍珠岩，但是现在看来还是不行，就露出上面那么一小节儿，那一节根也还是干掉了。在珍珠岩里头的根看着还行，所以这个我也是准备用水苔让它全部的根都能感受到湿润的空气。用水果网把它的根稍微缠一下，这样在根的周围空隙就会比较大。空隙大是为了透气性比较好，周围包上湿水苔，让湿水苔来提供湿润的空气。因为有这一层水果网呢，我们就可以适当的往下塞一塞水苔，但是也不需要塞得太紧。塞好之后，再给它一个外套杯，外套杯里呢，适当的放一些水，提供水汽，并不会泡着这些水苔。这个杯子是有孔的，所以未来浇水施肥都很方便。在那批用剪下来的老花梗培育的小苗里头，这棵还算移栽的比较成功吧。是水培，它最近刚刚长了中间那个叶子，我希望它再能长条根儿。不知道会不会是因为我给了它一个小口瓶，比较容易聚拢水汽，而另外两个就刚包了水苔的这两个，之前那个杯口都太长了，所以跟周围的空气可能太干了。所以对于小苗来说，光和肥都可以少一些，但是湿度要大一些，温度要合适。